来交给乱想阿坦。真的，我是乱想阿坦，我真的是太完美了，今天。好，那我们来唱《完美落地》啊！哎，好有梗，我这样接得很好，对不对？我这样接得很好啊！我恭敬敬哎，这梗蛮烂的，很烂吗？没有那么好，突然段位来有梗的，真的。你这种接法我们也会啊！哎，今天地板蛮结实的，不然来个完美就落地好了。我会讲啊，今天晚上过不太好，不太完美啊，不然来唱一个完美落地好了。今天我那个老婆生了两个儿子，弟弟也有来，所以来唱个完美落地好了。你们请，你俩请，你不要再想梗了啦。我没有想来，就刚好啦。乱弹阿翔唱完了经典歌曲《完美落地》退场后，玛莎便开始了一连串《完美落地》的造句，而且这一玩竟激起了所有团员们的斗志，最后竟笑到夸张的跌趴在舞台上。总之很棒，脚踏实地的一个人，真的很脚踏实地。对 对，那来唱这首《完美落地》。你的梗也蛮屌的。等一下我们刚刚在台上讲，你在台下很痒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超想参与的，超想参加的，对不对？超想参加的。非常辛苦，让我们再度的感谢必应创造，真的是一群完美的团队。那我们带来一首《完美落地》。哦，你讲话不要一直玩啊，让我们带来《完美落地》。不要再这样了，就不聊。对啊，五月杀马天，搞得那么露露等，真是的，我们来唱《完美落地》好了。那今天不是五月天演唱会吗？对不起，因为我们有点忘记下一首歌是什么。好了，我们大家希望就是收心回来，因为我们演唱会其实还是希望就是能用最好的一面呈现给大家。然后就希望就来不及了。来不及了。其实很难转到下一首歌去了。我想这真的要训练，这真的要训练。这十五年来其实一整个就是倔强的训练。不是不是啊，而且我就是一种带着那种九号球要撞进的决心。所以呢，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要来唱这首歌了？啊，终于进去了。进去哪里？下一首歌啊，真的开始唱啊，不然嘞，等一下给我五秒钟，等一下看他会不会等一下笑着唱完。来，那笑着唱完，就笑着唱九号球的。就人称含笑九九，含笑九九，世杰开歌快点，没关系，这就是五月天精神。有时候我们会撸很久，弄很久，只为了最完美的东西，但是最后一定要交出最完美的，让我们的作品完美落地。今天就。不要弹啦！有歌词吗？从现在我不会再逃避，走虚的欢喜，埋葬在我心底，比谐音。
沉住气，我的心不在意，屏息不放弃，慢慢地朝着我的梦前进。忘了吧，昏暗的事不再提，放了吧，把心思变为一。所有力奋力的元气在天际迎着光明，我会更有力呼吸，飞到另一个灿烂天空，完美落地。这就是十五年来一直没变过的五月天，有着男孩的顽皮，有着男孩对梦想坚持与追寻。